又到腌芥菜疙瘩的季节了。今天给大家腌的芥菜疙瘩是原味芥菜疙瘩啊，使用广泛。怎样呢？腌制不变质、不起毛。来，咱们下面开始制作。芥菜疙瘩下来了啊，买回来的芥菜疙瘩呢，咱们2次还得清理一下啊，把这有这个带泥这个坑这个都选掉啊。芥菜疙瘩咸的特别好吃，也是咸菜中的之首啊。放入清水，都清理好以后啊，用个刷子把这个芥菜疙瘩全方位的刷一下，再用流动水冲2遍。清洗干净以后网友们放个铁帘上，找个通风处或者阳光充足的地方也就晾2个小时，把那个表面水分一定要晾干，或者是不着急的话晾1宿都可以朋友们看一下咱这个芥菜疙瘩晾2个多小时就晾干了现在咱们准备个瓶子，或者家里有坛儿都可以再准备一块石头用滚烫的开水烫一下有效的消毒杀菌，把瓶子也是烫均匀，烫好以后把水倒出去冲干备用。把芥菜疙瘩放在瓶子里边，摆一层咱们就撒上1层盐，放入泡菜盐网友们撞的紧一点最后呢多留点盐，底上盐厚一点网友们，咱们这是7斤的芥菜疙瘩放了也是就是350克的泡菜盐它的比例也就是说10斤芥菜疙瘩放那个500克的泡菜盐根据自己家的温度还掌握一下，如果你家里的温度过于高，超过18度你就是1斤的再加个10克20克的网友们，咱们今天腌的是原味的如果喜欢5香味的，就是放入花椒、大料、桂皮了、香叶啦，或者小茴香啦，咱们主页上发表过那也是放酱油的。咱们这个今天就是原味，原味呢更好。你后续还是说拌咸菜，我还是炒菜我还是包饺子到时候搞什么调料再调是一样的放入高度白酒起到防腐作用酒先放后放都可以网友们如果您家要腌的多，坛要大，这个口呢要大，压一块石头压上，不用高水就可以，因为这必须得有重物，在咱们这块也找不着那重物，也没有那么大的瓶子咱们直接呢就加凉白开如果瓶子要大就不用压，不用高凉白开到时候一压呢，压个4、5天以后，它正好这个芥菜疙瘩水吐出来以后跟芥菜疙瘩是持平的。但是咱们没有那么重物，所以说咱们直接就加上凉白开就是说能有这么高一块，等芥菜疙瘩一出水就没光这么大一块就可以找个重物压上，放入一个大石头放入里边网友们扣上盖，最好咱们家里的楼房都有凉台，放越凉快的地上越好扣上盖，腌制大约1个月，腌透可以食用。你是说炒咸菜呀还是那个包饺子都可以非常好吃。好，记住过程，我们下个视频见。